开始我们要做甘露施食。那么为什么一开始不先做别的呢？当然在此地已经都做得非常的圆满。刚刚我们堂主慈悲还请我到内坛用最好的沉香去供养九皇大帝啊，我想这是个功德，必须要强调。来，最好的檀香啊，所以当然了，很多地方佛像都是用最好的木头、最好的黄金啊、最好的装饰去成就的。但是世间所有最好的物质，都要来拿来庄严。那么佛法生三宝，那是所信仰的对象。这里面最主要表达是一个，来念一下，最圆满的心态啊。所以对最尊敬的对象，当然我们用最好的来供养。那在佛教里面，就希望我们用一个跟佛一样的心态来供养佛，那这是最圆满的供养。所以念下来，发菩提心为第一供养啊，就是说你跟阿弥陀佛一样要发愿成佛，你跟本师释迦牟尼佛发一样的愿要成佛，这是最圆满的供养，叫第一供养。但是这个成佛的菩提心以什么为基础呢？念下，大慈悲心为最上供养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对所有的受苦轮回有情升起一个悲悯心，而且愿意承担他的离苦得乐的责任，这个叫慈悲心。所以我们现在到了傍晚，在各个寺庙，傍晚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你讲蒙山施食啊，这个蒙山施食就是对这些可怜的孤魂野鬼啊。所以当然故事我再讲一遍。那有一次，阿难的侍者，记忆第一、多闻第一的阿难，他在洞里面一直在背诵佛陀所讲的真理。他要把它背下来，很认真。那个时候突然有一个鬼，念一下，面燃鬼，那边有一尊叫面燃鬼，叫面燃大士，就是他的脸就被火在烧啊啊！那这个面燃鬼就找阿难说：“哎呀，修行者，你三天就要死了。”阿难一听吓坏了，那怎么办？然后这个面燃鬼说：“如果你可以替这些恒河沙一切恶鬼道众生，为他们做两件事情，你讲供养三宝。第二件事情，布施恒河沙恶鬼。啊，古时候印度最长的河叫恒河嘛，那恒河的沙无量无边，能够布施恒河沙恶鬼，能够做这两件事情，你三天之后就不死。”不然呢，你死了以后跟我一样，这个咽口鬼，什么叫咽口鬼？嘴巴一打开就吐火，火就烧脸，这样啊，啊，全身都时时刻刻在被火烧，特别他一饥饿的时候，所以晚上吃东西不要出声音，特别碗筷，你一出声音，外面就吐火，啊，叫咽口鬼。所以佛陀的时代，为什么出家人晚上都不吃饭？因为佛经说，如果出家人能够持戒，晚上不吃饭，所有恶鬼道都不会吐火，所以很慈悲啊，因为太多了。那个时候，阿难一听，那我哪有办法呢？所以他就赶快跑去找佛陀，他说：“佛陀啊，我真的三天会死吗？刚刚有一个面燃鬼，好恐怖啊，跟我说。”佛陀说：“是。”那怎么办呢？啊，那佛陀说：“你放心，如果真正的鬼也不会告诉你这个。啊，
事实上那个面燃鬼是观音菩萨示现了要来救你的。所以但是阿难说我没有钱啊，我没有这么多东西去布施恒河沙无量无边的恶鬼，而且替无量无边的恶鬼都供养三宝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佛陀说很容易，我传给你这个咒。佛陀说过去他还没有成佛以前，无量寺做个婆罗门普通的外道修行者，观音菩萨来传给他这个法门。观音菩萨说你只要念这个辨识咒，无量威德自在光明如来的辨识咒，哪怕一颗米都可以变成无量无边，以这个米念21遍可以供养诸佛，这样啊，念7遍可以供养护法诸天，念3遍可以布施恒河沙恶鬼。所以阿难一听，哎呀，太重要了，他当然就真实这样去做。那做了以后，3天不死，阿难变成巨兽。阿难后来活到人类那时候超级极限120岁，无病啊。所以呢，阿难才请求佛陀：“佛陀啊，那全天下的人应该都要知道这么多，帮助恶鬼道，事实上是帮助自己。”所以佛陀就跟阿难说：“所以喽，你一定要无论如何，在末法时代以后，用尽各种方法，把这个布施恶鬼道、念辨识咒的方法告诉他们。这个是帮助整个世界。”不然整个世界都是这些咽口鬼啊，各种的鬼道，人也活不了啊，世界就会很痛苦。所以我们汉传佛教最大的法会水陆法会、梁皇法会、放咽口都不离开这个辨识咒，那叫水陆空可怜众生。为什么？因为帮助越可怜的众生，你所得到的功德福报越大。所以我们法会一开始呢，先来做甘露施食啊。那当然其中还有一个故事各位也听过，那在佛陀的时代有个叫增重比丘，家里也一样很有钱，爸爸往生了，剩下他跟他妈妈，那他经常去帮助供养出家人，他妈妈就很不服气，我们家财产那么多，不要拿去给那个好吃懒惰的沙门，就光头，他们整天都不做事的啊，很反对他，你再去啊，爸爸妈妈就打断你的腿，这样威胁他，而且他一直讲出家人的坏话。那这个增重也没办法，后来等他妈妈往生了，他就跑去出家了啊。但是出家以后他也精进修行20几年，然后后来有一天在打坐的时候，后面出现了一个鬼的声音，阴风凉凉啊，吹到他身上，哎呀，珍重啊，珍重啊，我是你的妈妈，珍重一下，真的是妈妈的声音。他转头一看，很可怕，整个脸烧的，整个身体像木炭一样，没有衣服穿，用身体绑着，身体指甲都穿透每一个地方，啊，一讲话就吐火，吐火，真的是他妈妈的声音，但是外表一点都不是他妈妈，这个珍重的妈妈说：“珍重啊，我是你的母亲啊，你一定要救我，好在你出家，我脱离地狱道，因为毁谤三宝要下地狱了啊。那现在我每天都在后面等着你给我功德啊，我可以减低我的痛苦。”所以那个时候，那珍重说：“那我怎么帮你呢？”珍重那个他妈妈说：“妈妈在世都没有布施，我现在知道了，我听你念经。”你去替妈妈供养所有出家人，用水好了，用水替妈妈做布施啊，乃至呢放一根杨柳枝都可以。然后真宗就跑回来问佛陀，佛陀说：“是啊，是真的是你的亲生母亲啊，所以凭你一个人没办法了，所以你应该在吉祥日的时候啊，准备所有的跟你妈妈讲的没错，用水就可以。”乃至加一根杨柳枝，所以我们出家人现在在观音菩萨面前都会摆一杯水，放个杨柳枝，这样再洒净，洒净除了净化坛城，也布施恶鬼道，这样的啊。所以那真众就按照他妈妈说的恶鬼道，每一个出家人供一杯水，放一根杨柳，
来告诉我，因为我妈妈做恶鬼，所有出家人都为她祈愿，所以她妈妈马上就当场升天啊。所以我想各位水也好，一点点米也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做的时候会给各位现在发一下，一人一杯米跟水，好不好啊？每次都会带着各位做，但是我也希望各位学会了每天都要做，好不好啊？在你家门口，所以我刚刚去逛佛具店，我特别买这个的。各位，你干脆买一个这个二十四小时就插电，咕咕咕咕，最好上面还给它放一个观音菩萨啊，那就一直布施甘露。如果你要发财也可以，你买一尊财神，或是现在五方财神，他们故意做成让你去领水的，就水先供财神，供五方佛，然后这个水呢，再慢慢流，布施给恶鬼道，你就坐在家里准备发财。所以观音菩萨很慈悲，观音菩萨的甘露，他手上的杨柳，那个甘露瓶永远在喷甘露。如果你能够买一尊观音菩萨，刚好就在滴甘露，那也非常好。但是无论如何，新加坡天气热啊，那些恶鬼道长啊，哇，个个在吐火了啊，太可怜了，只是你没看见啊。所以各位，你在家家户户门口啊，给他滴甘露啊。啊，那当然，你只要有个念头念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就会化为甘露。啊，如果你再会念大悲咒、药师咒、准提咒、发财咒，那更好，因为这个水可以创造地方上的各种的财富啊、姻缘啊。啊，水代表财，所以白财神就特别要我们这样做，用他的水淋白财神或是五财神，用他的水在布施给饥饿痛苦的众生。啊。那现在的科技很发达，还可以做大小啊啊！所以我刚刚去请他们说50块而已啊，50块，这是塑胶了，这不是石头了啊！插个电，然后后面还有这样八功德水呢，上面还有一个琉璃宝珠呢啊！那就给他摆个小佛像放在上面，我在旁边给他摆一尊，念一下，来，唐东迦婆，这个。是阿弥陀佛的化现，啊，他放到哪里，哪里没地震，新加坡大概不用放吧，啊，但是唐东迦婆是代表观音菩萨，也不是说包括除任何病，啊，唐东迦婆是属于一种菩萨的显现，阿弥陀佛让众生无病，让地方无灾难，特别没地震，啊，他在不丹做了天铁的桥，啊，现在那个天铁很多人拿来做厨啊。所以来一心顶礼，阿弥陀佛化身唐东迦婆尊者啊！所以当然你旁边放什么都没，你放这个就这尊佛在加持，这样就对了啊。然后每一尊佛都是慈悲的，当然站在解脱道，真众是阿罗汉，他想要度的阿罗汉叫念一下有缘慈，就有缘分的他才对他好。那菩萨不一样，来。无缘慈啊，没有缘的我们都要对他好，叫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。那当然各位只要想到晚上就做，白天也要做，白天呢最好对着阳光啊洒甘露水啊啊，所以我认为这个很好，二十四小时都在布施，方便的话晚上旁边给他插一支甘露香啊，那是做了简单的烟供，然后你会觉得每天心情会很好啊！念一下，慈悲是内心平。